不想写作业的救援车就在大洞里给我待着吧。不想做家务的熊二，你就在大洞里给我待着吧。卸车。哎，有糖。哎，奇怪了，我的糖怎么不见了？救援车，是你吃了我的糖吗？不是，我才没有吃你的糖呢。我再放一个漂亮的棒棒糖在这儿。哎，有糖。哎，我的糖怎么又不见了？熊二，快出来！是你吃了我的糖吗？没有，俺熊二才不偷你的糖吃呢。